选手在场上热身练习，潜优青年田径选手培训在高雄国家体育场展开。每年七月底举办的潜优培训计划，重点培训国内好手，包括了今年参加冬奥的台湾队选手杨俊翰、陈杰、郑兆春都曾是其中的一员。我们大概集训大概三个礼拜，田径协会有规定，不管快筛，我们都做得很好，希望我们潜优未来是国家的栋梁。 潜力选手有60位选手，那有18位的专项教练，每一年啊，我们田径协会都规划这些选手在国内国外这个集中训练，那也聘请了一些外籍教练来做协助的一个训练，那所以对于基层的选手来讲，是一个很好的学习机会。 受到疫情影响，这两年的潜优计划都在台湾举办，针对跳远、跳高、短距离、直到栏、弯道栏、中长距离、竞走等项目，展开专业密集的训练。很高兴可以参加这一次的潜优，田协也给我们很多资源跟就是教练团的帮忙，这样就是像谢喜恩学姐这样，就是可以代表。 中华台北去参加女子的项目，就有激发我想要去参加奥运。就是看到他们，因为疫情，就是也不畏惧，就是都很努力的去在奥运场上，就是很努力的去争夺奖牌。 而台湾队在田径上的表现也一年比一年更受关注，不少选手也放眼奥运，希望有朝一日能够代表台湾队征战象征荣誉的奥运殿堂。民视新闻综合报道。更多精彩新闻，请下载 App 订阅民视新闻网。